董事长好。好。好的，好。尊敬的各位同仁，大家好。今年呢，又到了咱们年度总结汇报的时候。回首今年，我们共同经历了许多挑战和困难。这一年，小吴，小吴，我们稍微期待一下，小吴。慢点，酒精就好，艰难明了。那个什么，那个是我，就是我大舅哥，我处女，就是有点事情啊。好，你那个先做总结吧。好。开会呢，哥是这样的，我这会儿是干什么啊？几句话，从老板过来，几句话，非常简单。这不是上前一段你不在家里说了吗？想买一个车，看这不是我那个，你看看，咱可买别人也买，好，这个事我知道，咱回来了，今年这个事儿咱先不说了，这以后这种事儿不用跟我说。这个是哥是吧？这样吧，你有什么事来跟我说吧，我们董事长在开会。啊，行，对，那行，咱哥，你跟我说吧，找地儿去。咋了？没事，我坐。想把我的车，行了，这别跟他说了，不是你给他那个哥，行，那你卖给我吧。你卖给。你什么车呀？这个你放心，行了，这事不要再说了，最好了，SUV，去。行，那你把车号给我吧，然后留联系方式，一会儿安排人给你打款。那你看看车。不用看，我正好需要车。那样，以后是这样的吧，以后这种咱家里边的事儿就不要来公司来找我了，因为咱公司有很多事儿，很多人盯着我呢。小吴，你这话跟大伙人说就行了，在我面前你说这样的话，在家头我永远是哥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哥过来找你了，就这点一个事，你看你三言两语，这不就解决了吗？对不对？嗯。你看你在外头说这话，你跟我说这话，你。嗯。哎，哥，我给你送一下，送一下。哥，这没事，我来安排，我给你打个车，哥。哎，不用，你忘了咱之前的事。好，抓紧开会。赶紧吃两口，你忙肯定没时间吃。哎呀，那个不吃了，开会。点啊，那行吧。哎，那个啥，你也喜欢吃这个夏威夷馆？啊，我经常没事自己买呀。啊。那时候当小零食吃，解馋健康嘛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小光，包括你们，啊，你们都可以直接在网上买。前几天呢，我在抖音商城那个双十一毫无节买的这个三只松鼠啊，夏威夷果。力大饱满，奶香味浓郁。左滑逛抖音商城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一键买同款。抖音双十一啊，打直球，一键立减不用凑啊，上亿神券更超值，超多日用百货，哎，大牌好物都加到了全网超低价。我买这个一包才不到2块钱呢，超值。啊？姐，拿着吃，垫两口，我吃没人的时候。哎，那个什么，我不吃了。你看你我这怎么吃啊？别人看不见就吃，快。行吧，好，谢谢啊。哎，老婆。哎。哎，我今天下班早吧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去。好。哎，你那个啥，你知道咱哥回来了吗？我不知道呀，没有跟我说呀。啊，没跟你说是吧？嗯。那我问你个事儿，媳妇儿。嗯。如果有一天我看不惯你哥了，我看不惯咱哥了，我如果说跟他掰头起来。啊，你会帮谁？我当然帮你啊，我跟你过日子，我又不是跟他过日子啊，咱俩是一家人，是吗？嗯，佳欣的行啊。那个咱哥不是在59楼吗？今天晚上不是准备用我的卡吗？对，他那个把卡给他停了，行，给他上一课，安排一下啊，给他上一课，我说的是真的。嗯，不过吴董啊，嗯，那上面消费可不低呀、他不是刚把车给卖了吗？那点够也够啊，也够啊，好。